世的山川，那地上花瓣看完了就忘，没必要再联想。是什么秋水，怎么望穿，什么灯火，怎么阑珊，什么风景，就怎么看，何必要怪我。打开门就天山，过千山就是山，等待就很简单，不再自己麻烦，痛就痛，伤就伤，只想说人生快存。放假第一天来看演唱会很爽，不敢相信十周年 DVD 等了16年，哇哦，都等了16年，再等一下吗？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昨天呢，第一场呢唱完之后，其实很多人都说这次造型很漂亮。好，不好意思，我是个专业歌手，请大家把注意力放在我的音乐上面，好不好？没猜到吧？我反反复复，我昨天一直说，你们怎么都没有人说我很漂亮，怎么这样？有吗？好。